2015年，日本接下美国德州的高铁项目，计划在休斯顿和达拉斯间修建高铁，将3小时车程缩短至90分钟。这一项目一度被称为美国高铁梦，也成为日本向全球展示技术的绝佳机会。日本方面希望借此项目重振声势，抵御中国高铁在全球市场上的扩展。然而，这个本应在2017年开工的项目，却屡屡推迟，至今连一根铁轨都没铺好。项目成本也从最初的120亿美元飙升至300亿美元，原因包括通货膨胀、物价上涨和一系列管理失误。项目的最大出资方 Join 独自承担了大部分风险，投入高达417亿日元，约合人民币38亿日元，而实际进展却几乎为零。日本媒体纷纷质疑，为何政府在争取德州项目时调整了 Join 的投资限制，允许其成为最大出资方。签约后投资条款竟恢复原状，这一操作引发外界对政府意图的种种揣测。不少人认为，这或许是日方在国际市场上争夺高铁话语权的政治赌注。如今美日曾寄予厚望的德州高铁成了无底洞，417亿巨资如同打水漂。美日原本设想树立的标杆项目却成了一个尴尬的笑话。